你内在的神性。日期：2021年9月4日。作者：Shelley Young。译者：光之天使 Ange。我们已经听说了很多关于内在神性的想法，但你有没有想过它意味着什么？我们灵魂的指引下觉醒和前进，一切都是为了帮助地球和地球上所有存有进入更高维度。为了这个更高的目的，我们此时来到地球。当我们可以保持我们的振动频率在一个更高的状态时，我们就会帮助他人在更高的意识和振动中获得力量。什么是神性？你们可以认识到你的神性是你的真实自我，你的灵魂，你对造物主的表达。你在你的神性中体现和散发真理、爱与和平的表达。你的神性就像你的精神和自然本性的宝箱。内在神性的核心是一种强大的创造力，当你沉浸其中的时候，会让自己充满神圣之光，并扩展到其无限的纯粹潜力领域。神性之光拥有无限的智慧和圣爱。圣爱能量是我们生活、行动和存在的核心和基础。一切神圣在我们里面。认可和意识是最初的步骤，但首先是信念和信心，认为这是可能的。你如何感受到这种能量？你的振动频率需要提升，你的接收通道需要打开。你的能量系统可以通过你在大自然中获得的精神意识，或其他打开你的感官和能量中心的意识来完善。你在大自然中注意到的每一个同步性事件，或奇迹般的美丽，都是来自神圣源头的信息，告诉你，你走在正确的道路上。当你放下对自己接收和创造这些强大连接的能力的怀疑时，大门就会打开，让更多的神性在你的生活中工作。精神能量可以是微妙的，我们鼓励你采取措施调整和平衡自己，这样你就可以看到内在神性向你敞开的可能性。它也可以是一种强大的力量，可以震动你的身体并带来视觉和声音。它可以给你带来巨大的感动，让你在源头神圣的无条件的爱之中被疗愈。第一个挑战是不要害怕。你以前可能没有感受到这种强大的力量，但要知道，这种神圣力量一直在你之中与你共存。不要怀疑你是神圣源头的表达，通过你，神圣源头表达自己的能量和爱。这就是所谓的神圣恩典，所有相信的人，甚至不信的人都可以获得。这种能量是一种有形且可感知的光之力量，当你清醒和有意识时，你可以感受到它。不要再认为自己不值得了。尽管城市设计带给所有人一种与源头分离的错觉，但这是错觉，不是事实。所有人与神圣源头从未真正分离过，也不可能做到。你的灵魂会带给你所需要的智慧、教导和启迪。过去，只有极少数人才可能觉醒并体现他们的神性。但自1987年和谐融合期间以来，神圣之光已经淹没了地球，让全人类的觉醒成为可能。这些频率对我们所有人来说都非常高，我们可以用它们来改变我们的世界。如何展示内在的神性？当你要求让自己扎根于你的神性中时，你就在你的真理中找到稳定和平衡。你允许你的灵魂在最能为你服务的能量中帮助你，也许是深刻的理解和爱，或者是创造力、力量、自信和信任。通常，你的神性是一种像光线一样的震动，这条光线是来自内在层面的记忆，是对造物主的记忆。因此，你将自己扎根于这条光线中，为你带来新的力量和能力。将自己扎根于地球母亲同样非常重要，因为它是一个灵性存有，并允许你随着地球上扬升的势头进一步移动。
你越少试图控制你的神性，你就越会惊讶于内在神性提供的洞察力和更深入的理解，带来更多的工具、更多的技能、讯息和启蒙，让觉醒、觉知和绽放在你的存在内发生。没有期望，让自己意识到，当你与你的内在神性连结，你的存在和你的行动会感到更加稳定、平衡和安全。感谢你的到来，我将全部的圣光与圣爱给予你。祝平安、喜乐。